陈志啊，他在当初在大陆上还只是年轻的时候，做了一个网咖的管理员。24岁了，跟他哥哥就到了柬埔寨，就开始脑筋转很快，就加入到整个诈骗的事业。那当然，他非常的聪明，他透过诈骗，然后呢，同时也在做房地产、金融跟消费产业，同时也跟政治上维持一定的关系，而且捐了很多钱。2020年的时候，其实中国大陆就开始在立案调查这个公司，不过因为他在中国大陆本身的活动还算正常哦，而且他都不断的在去推脱说，哎，这个是可能网络上的这种污蔑。到了2025年10月份的时候，因为他在东南亚以及在英国、在美国开始的这个洗钱的行为被美国抓到，美国当初的这个国际的洗钱行为是全球性的，就是开始在宣告，就是说，哎，他涉及到了诈欺、诈骗、洗钱。接下来我们要特别关心到的是缅甸的诈骗，现在扫黑哦，竟然变成了人口拍卖。等一下来关心的是诈骗工人一个人可以卖到7万美元。另外呢，本来以为说诈骗集团就集中在东南亚这边作乱而已，没有想到现在啊，这个最大的帮凶竟然是直指在矽谷的办公室这些豪宅里面，包括了Meta 跟新链都有在帮忙，甚至获取许多的获利是来自于这一些诈骗集团哦。另外，我们今天也会关心的是，柬埔寨太子集团现在横扫亚洲，它的势力已经越来越庞大，已经治不住了。今天都会一起的来做关心。好，我们上次聊到了这个缅甸军方不是突袭 KK 园区吗？结果数千人就逃到了不同的地方去四散，但是呢，这些人很多当中并没有因此获救。最新消息，他们被这些武装势力再利用。军方的这一些地方的军阀看准了机会，把这些失业的诈骗工一人卖7万美元，换算新台币大约是216万新台币。我们可以看到诈骗园区真的是春风吹又生。另外一头，我们现在看到，除了缅甸军方下手之外，美国、英国、台湾3国也联合一起打击的是这个柬埔寨的诈骗集团太子集团。刚刚讲了嘛，不止诈骗集团落在东南亚国家，包括在矽谷的豪华办公室里面。我们要来看到来自于路透社的最新消息哦，揭露说 Meta 没有想到他也是帮凶吗？因为2024年他的收入大约10%，高达了160亿美元，竟然是来自于帮诈骗集团的活动刊登广告。如果用每日来做计算的话，等于他每一天帮诈骗集团出的广告高达了150亿则，这么多人看到了这一些诈骗广告哦。那么 Meta 至少3年都没有能够有效阻止诈骗广告的泛滥，被指他们就是诈骗生态圈最大的帮凶。于是呢，我们要来看到现在美国的政府也开始把这个针对这些科技业做整治哦。马斯克的 SpaceX 也被卷入了诈骗风暴里面，所以美国7月份他们就对 SpaceX 展开了一个调查行动，并且要求来这个执行长来做说明，说先电设备到底是如何流入诈骗园区里面的，甚至他们计划要传唤执行长马斯克来出庭做解释。另外，缅甸军方的突袭当中也查获了30套的星链卫星设备，黑市交易额竟然是高达了数十亿美元。好，节目一开始特别请教厉将军怎么看了？西方说要高喊的打诈行动，结果看起来金主怎么好像是自己，包括了科技巨头 Meta 或者是 SpaceX，Meta 是真的不知情吗？还是他们在也赚取获利呢？厉将军怎么看？我们看一下哈，光这个150亿则的这个诈骗广告要付多少钱？那这些钱是谁付的？当然是诈骗集团付的。问题是诈骗集团这些钱从哪里来？就是骗来的嘛。那后续来讲，有多少的受害者的血汗钱被这些诈骗集团所骗去？那你如果说是 Meta， 它可以替他登了150则的每一天每天就150亿则的广告。那试问一下，这是多大一笔丰厚的利润？对。那我认为说是以 Meta 这种科技公司来讲的话，难道你完全说是你不知情？我是绝对不相信的。由于现在来讲，很多 AI 技术可以比对嘛譬如说，如果说是你在这个脸书上面发布一则比较不堪的，或者是说有违反伦理的、有违反这个人道的这个讯息来讲的话，他立刻就把你停权了这我们都很清楚的一件事情，甚至于跟政治有关的，他也可以停权。那你怎么可能一天150亿则你完全不知道？所以我觉得 Meta 绝对是帮凶之一，那绝对是脱不了关系。那你说马斯克，你这个星链，你底下
利用你的网络太空网络链接，难道你会不知道吗？如果说是这个诈骗集团，它所谓能够诈骗，就是不断的利用网络或利用讯息来欺骗你。那最根本之道就是将你网络断掉嘛。结果反而马斯克你去提供这种太空网络，去年来讲的话，因为打诈大概地面网络那时候泰国答应把它断掉，但是大家就推测这个诈骗集团会不会用这个 SpaceX 的星链的网络来用？那果不如其然这个马斯克居然提供这些诈骗这些网络。但是我特别要强调这次来讲的话，我认为说是缅甸这一次说是攻入所谓的这种 KK 园区，事实上也是做样子啦。因为攻入 KK 园区的是谁，你知道吗？就是索奇都，他们边防司令。那他的老婆就是这个诈骗园区的这种总经理 CEO。你说是真的还假的？我觉得只是做样子给世人看。所以如果说真的要彻底打诈，我觉得要从源头开始。第一个就是你网络一定要彻底给它断掉。第二个，你泰国那边的电力是不是还提供？因为这些电力公司为了卖电，为了赚钱，也在卖电给这些 KK 园区的集团。第三个，你银行的这种相关的链路你也要断掉。如果没有银行的相关洗钱的管道来讲的话，我想诈骗集团会更不容易有诈骗的机会。所以以上种种，我觉得整个诈骗集团牵涉到的是人性牵涉到大家都想要借这个机会来赚钱、来发财，但是忽略了所谓人最起码要有一点的这种道德感。那所诈骗的钱都是基层民众穷苦人家的钱。对，好，将军帮我们特别提到了，所以要从源头做打击，不管是从电力、从网络跟银行的资产。那刚刚提到了嘛 ，Meta，看起来就不是无辜的。那 SpaceX 呢？美国的另外一个很重要的公司是无辜的吗？张将军又怎么看？我认为这些诈骗集团想要去杜绝、去禁止，我认为效果会非常有限，因为几个因素，这些诈骗集团呢，它也会做阵地转移啊，它也会化整为零啊，它也可以借壳上市啊，它可以变的地方多，一个移花接木，谁又知道诈骗集团？诈骗集团比真的更像是真的嘞，哪会说我是诈骗集团？所以很多的非常聪明的人、有智慧的人，一样被诈骗集团骗。所以我是认为，今天就算 SpaceX 把 KK 园区给禁掉了，它可以转移阵地打带跑，那明天就换另外一个阵地，用个地方去了。它不见得一定要在缅甸 KK 园区啊。他们可厉害的，他们聪明得很啊！骗这个跟那个 IQ 再高的人也容易被诈骗集团骗。为什么？因为人有贪念，看到他一看到，哎呦，这个好像是有机会的哦。他丢个诱饵出来给你，哎呦，你马上贪念之后，贪心大动，就上当了。所以我认为不是 SpaceX 要不要去能够完全禁止，没有办法。他可以透过其他，他可以冒名啊，用伪冒的方式啊，直接改个名就转个弯就是了。结果变成好像就变成改头换面、移花接木就成功了，好像又变成另外一番景象了。所以我认为这个诈骗集团呢，绝对层出不穷，他们比很聪明的很，然后再改编又另外一种方式又借壳上市了。那感觉到好像又是另外一番局面，然后很容易他就知道人的贪念就来了，对不对？以一种我们讲虚拟货币也好，对不对？拿着虚拟货币大家就被骗了啊，就虚拟货币，然后叫他的投资一本万利了。都被骗，所以我认为诈骗集团是没有办法禁绝的，他们会这个道高一尺，魔高一丈，没有办法拒绝，而且呢，他们的生存的空间是我认为是越来越广，因为 AI 会不会帮忙诈骗 ，AI 也会被诈骗集团利用了，那 AI 的脑袋是比人类的脑袋要来的聪明。好，那另外一方面，我们也来看到，那诈骗帝国的建立，一开始其实都是有人建立起来的。他是太子集团的创办人。我们看到这个37岁的陈志目前在逃，而且呢都还没有被捕哦。那到底捕不捕得到，这也是一个问题。太子集团带观众朋友稍微了解一下，这个37岁陈志还非常年轻哦，但是当初是以柬埔寨经营诈骗中心为基础，已经在30多个国家经营了数十家的公司，看起来好像是发展房地产跟金融，但是暗中早就已经发展成亚洲最大跨国犯罪组织。台湾、香港都有利用房地产来洗钱，最近更在韩国以假名金斯曼集团洗钱金额达到1.5亿美元，好像没有人治得了他。杨老师怎么看？陈志他在当初在大陆上还只是年轻的时候做了一个网咖的管理员。
但24岁了，跟他哥哥就到了柬埔寨，就开始脑筋转得很快，就加入到整个诈骗的事业。那当然，他这个非常的聪明，也就是说，他透过诈骗，然后呢，同时也在做房地产、金融跟消费产业，同时也跟政治上维持一定的关系，而且捐了很多钱。那中国大陆呢，也做类似的这些活动。那在国际上，他甚至不只是在大陆获得2021年的第10届中国财经峰会的企业社会责任典范奖，在2021年也获得了就是整个柬埔寨的房地产大奖的最佳奖，在2021年也获得了亚洲企业社会责任奖，在2022年他还获得了国际的史蒂夫商业大赛的评选，连续2年获得年度企业家。你这些摆出来，在所有的投资或者是相关的这个产业上，有谁会去质疑他？来自于中国大陆，来自于柬埔寨，来自于东南亚，来自于国际上，也就是它规模大到大家已经没有办法去分辨说它到底这个是怎么来的，因为很简单，2015年创立的，到现在短短10年。2015年到2021年获得这些奖项的2022年也才5、6年，怎么可能一个公司5、6年来得到这样子？大家一定在猜测，他后面可能是柬埔寨政府在，就是说出资，或者是透过他作为代理。我这是一个猜测了，我看到媒体上有这个写，但会不会有这种可能性？还是说是整个当初就是说这些诈骗集团里面的这个所谓的台面上的代表，然后呢，透过这些房地产投资、金融、超跑、绘画、艺术，开始在进行洗钱。他拥有的比特币超过140亿美元，那真的是10年呢。我在想，我10年前做什么？但现在我们就没有那种智慧。但是这种东西被戳破，因为2020年的时候，其实中国大陆就开始在立案调查这个公司。不过，因为它在中国大陆本身的活动还算正常。而且他都不断的在去推脱说，这个是可能网络上的这种污蔑。可是到了2025年，就今年的10月份的时候，因为他在东南亚以及在英国、在美国开始的这个洗钱的行为被美国抓到，美国当初的这个国际的洗钱行为是全球性的，所以开始在宣告，就是说，他涉及到了诈欺、诈骗、洗钱，所以把美国的这些资产给冻结，相当高。然后呢，英国也把它冻结，然后泰国跟就是柬埔寨现在开始在做调查，柬埔寨动作慢。接下来我们要来特别关心到的是 KK 园区在缅甸这边的园区的地狱景象正式的曝光。等一下带观众朋友赶快来看到，想要活着走出去，现在说得靠自己的运气了。尤其现在中缅联手要铲除 KK 园区，但是真的铲除不了啦。现在看起来是移动到了其他的园区，春风吹又生。另外来关心到的是，英美现在联手，还有新加坡要瓦解诚挚的诈骗帝国，真的做得到吗？今天都会一起的来做关心。我们赶快来看到是在 KK 园区这边，经过了缅甸政府军疯狂的轰炸之后，园区看似已经被夷平了，但是上千人当时不断的逃命，甚至渡河要逃到泰国去，有人就被洪流冲走了，但是有人活着上岸。上岸的人跟这个记者们描述了一下在园区的一个惨况。我们赶快来看到这位是李先生，他说他当初因为有受到一些诱因，说1个月月薪8000块，而且不限学历的广告吸引，于是他就是踏入了这个园区里面去。那他当时是做的是欧美盘，他说一天工作16到18个小时，睁开眼睛都在工作，但是如果达不到业绩，就会立刻被痛打一顿，甚至打到残废都有可能。如果你的业绩最后是无法达标的话，你可能就会被打死丢进山中，或者是被卖器官割器官卖到其他的地方去那么李先生他最后还是被救回来了，但是这样子的例子非常的少。救援队就描述了，他说有很多的幸存者，他们幸存下来之后会跟他们描述说，这些诈骗园区他们经纬度在哪里，可以去救剩下的这一些受害者。但是往往他们出动去救人的时候都已经太晚了，因为他们也描述说，园区几乎是每天都在搬家的，就像打游击队一样，今天在山谷，明天又在另外一个山谷，或后
后天就消失了。在哪里都得碰碰运气。怎么看？很多逃出园区的人都曝光园区内的真实的景象，为什么还是有人宁可被冒着可能会被诈骗的风险，还是要去？是钱真的太好赚吗？干哥怎么看？对，如果说你真的能够成为他们的干部，也就是说非常懂得话术，可以去诈骗别人的话，那你真的可以赚到。我跟你讲哦，他那个奖金是很可怕的哦。如果说你今天暂时被骗了，但是你到了那个园区之后，你可以融入当地的文化，你可以融入，就是说我现在开始用话术来骗投资人的话，我告诉你，一个月人民币2、3万是跑不掉的，可以这么多。然后就实打实，如果说你今天做了很好的业绩的话，你可以抽成一件可以抽12%到15%，这是诈骗集团他们谋生的条件。我在力之所趋的情况之下，即使他用非法的方式把你给骗到这个园区里面来，你会不会被那个文化所融入？因为力之所向嘛。但是有许多人他们做不到，而且他们对于他良心他过不去，所以他不想做，不想做就是毒打一番。除了电击之外，你可能还可以做水牢，有各种方法可以对付你。其实平均一天上工的时间是16个小时，也就是除了吃饭睡觉的话，你都要在键盘前面不断的打键盘，不断的打键盘，不然的话就是不断的打电话，不断的打电话。有各种各样的诈骗的形式，有来自全球20几个国家跟你一样的工作人员，他负责要骗他们自己国内的人。所以这一次缅甸的 KK 园区逃出了1500个，我们用猪仔来形容他们。猪仔就是被骗的一般可怜的老百姓，他们被骗进去之后，他们的生活就是这样。那缅甸军方这次终于这个发动了什么攻击行动，炸毁了很多 KK 园区的一些大楼跟设施。可是大家要知道，这些大楼跟设施里面已经没有人了，而且故意选在靠过泰国边境不到500公尺的地方做给你看。为什么？因为碎片会打到泰国的边境，打到人家泰国的电线杆上。代表说我们真的有在做事情，真的是这样吗？如果真的是这样子的话，为什么诈骗从来没有少过？大家不要忘记，你在上海、你在广州、你在台北接到的诈骗电话都是从这边来的，因为他都是华人打给你的。以前用大陆口音骗不了台湾人，现在用台湾人的口音来直接骗台湾人。以前用台湾人骗大陆口音骗不来，现在用大陆口音来骗大陆人。魔高道高一尺，魔高是一丈的。现在我们来讲这个特别的人，叫陈志，今年才37岁，据说他并没有任何背景，但是他今天竟然有150亿美元的虚拟货币被美国政府给查扣了。据说他的游艇长达120尺，大家要知道，游艇超过100尺那个就已经是不得了的。超过120尺的游艇。价值大概6到10亿美金，他才37岁，他怎么会有这个能力？他后面到底有什么势力在支撑他？除了缅甸的政府军以及柬埔寨的这个，听说人还在金边趴走。美国、英国、荷兰都在通缉他。他掌握80%以上 KK 园区以及柬埔寨的诈骗事业，这个人已经变成诈骗之王了，抓不到他。所以缅甸政府，你不要做样子。我坦白讲一句，今天你跟克伦民族阵线要谈好的话，你们真的要对诈骗园区你要做给中国政府，让他们对你有信任，取得中国政府的支持的话，你应该是真的要去捣毁一些真的让国际所诟病的这些园区。但你们做得到吗？究竟军阀跟这些诈骗集团的利益纠葛之间是千丝万缕的。我觉得很难解决。今后可能大家真的一般的老百姓，不管你在对岸或者在台湾，都要自求多福。遇到诈骗电话的时候，一定要警觉起来，不要再成为那个无辜的受害人了。好，刚刚干哥帮我们特别提到37岁的陈志，补充一下，他是太子集团的创办人。那现在确实欧洲国家已经针对他的资产做冻结，但是这样就能够摧毁这个诈骗帝国吗？等一下请聂老师来持续带我们看。我们持续来看到说，在这一次去打毁这个 KK 园区的重要的后盾，其实是来自于中国大陆，所以呢，缅甸军政府才可以这么的雷厉风行，出动大动作。那这一次，包括我们看画面上出动了无人机，还有这些机动的滑翔翼等
新型武器，都是因为有大陆在背后做支援。那短短几天内，2000多人逃往泰国，但是现在又要问了，逃到其他国家去的这一些人，会不会又在成立这个诈骗园区？尤其是往辽国、往泰国、往金三角这边又在重申？难道这个毁灭的行动只是在作秀吗？做给大陆看而已，真的能够彻底摧毁诈骗集团吗？上志哥怎么看？这次轰炸，我们都知道，其实过去都在抓捕，轰炸非同小可啊。中国大陆什么角色呢？你觉得不需要北斗卫星吗？当然有啊。要知道，其实大家一般对于中国大陆在查缉跟跨国查诈骗，一般不太了解。我还是简单跟大家说，早前其实在发生诈骗，大概2010年前。大概中国大陆就有诈骗，一开始是福建安溪，包括湖北的娄底跟双峰是县，一些传出诈骗钱汇回来，所以一开始是地方公安在办这个事情，所以规模不大。但是后来真的越来越多，所以中国大陆开始重视，而且从地方开始上纲，大陆正式成立专案，地方中央开始是2015年，10年前就开始。系统性的做，从原来地方到公安，最后包括整个国务院外交部，包括整个他们所谓户政啊、银行，全部都有专门的对窗口来一起在打诈，而且甚至这个窗口不是在北京遥控，是最后派人员到云南或各地方在前线，因为你马上很多东西要协调，他们家乡在抓的，乃至于要跨国协调，所以最重要的是在2023年，最大关键2023年中国大陆通过了这个全新的叫做反电信网络诈骗法，全新的法，这个法是针对诈骗而来的，所以这里头为什么可以判处死刑？今年在9月底10月初的时候呢，就在缅甸的名家这一整个家族诈骗全部抓起来，夯不啷当，5个人，包括大姐姐，那个老姐姐被判死刑，11个人无期徒刑，有一大堆20几个人，最高判了24年的有期徒刑，就是因为有这个法。所以现在，如果说你在台湾的人，你在判，你最后被送到大陆，就会依这个法被判重刑的原因在此。我要表达的部分，这次轰炸或所有查缉，大家不要觉得是局部的，中国大陆在局部跨国的合作已经长达10年了，只是说后面要真正到轰炸的手段，还是必须要由比如说当地政府、柬埔寨或缅甸来发动才可以。我觉得打诈这件事情，中国大陆已经有形成他们自己的一套的合作的做法，特别对东南亚这边部分也会给压力，后面应该会继续加大打诈的规模。好，这是来自于中国大陆的帮助，所以说这一次的行动看起来是非常的顺利的。但是刚刚讲了嘛，这个太子集团的陈志，他创办人，他其实是主要的这个主使者。那现在他的庞大帝国也摊在这个阳光之下，他受到英美的制裁哦。那么太子帝国的版图，带观众朋友稍微了解一下，横跨5洲，不管是从帛琉、香港、台北到伦敦、新加坡等等，除了拥有这些豪车、游艇、台北顶级豪宅、英美金融中心、伦敦办公大楼之外，还有刚刚干哥提到，美国他冻结他150亿美元的这个比特币的金额。过去太子每一天靠诈骗可以赚得3000万美元的现金，这一回这个遭到欧美冻结资产，就能够把这个诈骗帝国给摧毁吗？聂老师怎么看？那个思敏，我先讲一下 very sad story， 非常难过的事情。这不是2010年后来才开始，2005年10月2号有一篇报道，《联合报》的主版写了一个大学教授母亲接2个电话往生，那个本人主角是聂建中。那当时他带英国伦敦的到 Edinburgh 回来的那一天8月13号飞机到伦敦8号回到台湾，打个电话，结果是妹妹接的，说你怎么还在？因为母亲2天前接到他的儿子电话说，我被邓起啊，中啊，我说邓起要买什么东西，然后邓来以后，结果我的声音被揭露，就是我哈，所以12号呢，他要求他50万，我所有亲戚都接到，我妈抽不出来，最后 choke 住，然后到了台中立新医院，这是真的。那当时会就这 news 是9月的时候，我跟吴淡如有一个参会的时候，他帮我写在《苹果日报》，我原本不想 news 的，后来抓到了啦。不管怎么说，就是当时侯友宜他一个第6组，一个姓蔡的，他一直追踪，我原本不想告诉他，后来因为那时候很难过，最后抓到2个，就在那时候在对岸福建抓到2个姓杨的、姓陈的。好 ，anyway 这过去了20年了。我跟你讲，那个诈骗非常可怕，而且非常严重，这本来判死刑就应该。那当然，这是我的故事，所以我稍微讲一下。我先讲一下哈，我先讲这个，因为我要讲一个故事。我以前在金酒当了10几年的董事，我们非常重视打假，太多假酒了。我们到大陆更多，台湾也很多。你知道9年前一堆假，大陆90%，我们说90%到95%都假酒。
我们总经打到了，很高兴，又打假委员打到回来报告没有用，为什么呢？整个村庄都是吃假来赚钱的，结果去告到公安啊，也没有用，因为公安会 cover， 因为他也要靠这个来赚钱，一样的道理。好，接下来我们要来特别关心到的是缅甸 KK 园区最近的事情非常的多，尤其习近平现在正式的出手了，缅甸军方也获得在中国大陆的澳援之下，针对 KK 园区这边做了一个大扫荡，被炸成了焦土这个园区，另外还有千人大逃亡，甚至跳河溺毙，血染边境。我们今天会来揭秘的是妙瓦底诈骗帝国的一个血腥黑幕，赶快来看到是最新的消息，也就是缅甸边境最长的这个黑暗炼狱。妙瓦底 KK 园区被视为是东南亚的诈骗帝国心脏，是人间炼狱哦。但是我们来看到这个帝国现在由于大陆出手的之下，缅甸军方有了中国大陆的强烈支持，我们看到它连续着4天对 KK 园区进行这一场猛烈的空袭跟爆破行动，园区的建筑直接被炸成毁为平地了。那么现场可以看到，包括呢大火吞噬建筑，还有爆炸声，整个震到了泰国的边境。那么建筑碎片甚至飞越河岸 ，KK 园区现在变成了一个废墟。在爆炸之后看到的现场状况，就是有数千名诈骗集团成员，他们开始大逃亡，逃到哪里呢？有的人甚至是骑着摩托车啊、机车徒步逃窜，宛如是这个战乱的难民潮。我们先来看一下现场的最新画面。好，这个逃亡潮是在缅甸的军政府在做炸破之后发生的事情。那也有人是直接逃命跳进这个边界的河，叫做莫伊河，却再也没有上岸。就在这个莫伊河，上千人跳河哦，造成了溺毙失踪，更是血流成河。泰国这边做了一个正式的统计，在这一次的逃亡当中，有400多人是印度人，另外还有菲律宾跟中国人都被抓到了。干哥怎么看？为什么缅甸军方这一次突然间开战式的清剿？到底现场状况有多危急？要我说实话哈，缅甸军政府你最好做一次真的，不要用这种方式啊来进行无谓的人命牺牲。为什么？你用炮击是什么意思？你今天要对付的究竟是谁？你现在你的目标应该是克伦民族联盟嘛，对不对？因为妙瓦底园区的这些诈骗中心都是克伦民族联盟在支撑的嘛，都是军阀在这个就说保护他们。为什么？因为没有他们的话，你们的经济也弄不起来。这次我今天必须要说一句实在话，习主席你一定要支持到底，就是说对于妙瓦底的这些 KK 园区的这些诈骗园区，你一定要就说尽全力，因为中国的确，当然在国际上面他们是不能够承认什么，可是真的中国军方是支持了缅甸军方来进行这次的扫荡。大家刚刚看到画面，其实在画面之前已经通知了泰国，我跟你讲，我现在要炮击我们这个泰缅边界的这个园区啊，然后请你们的村民注意。然后其实 KK 自己本身也知道，但他不知道缅甸军方是出手这么重，真的开炮了，而且用了什么？既然我说句实在话，缅甸空军能不能载炸弹都是一个问题，因为他们没有这种飞机。结果这次真的载有一架飞机就载了2颗500磅的炸弹丢下来，所以大家看到那个画面吓一跳。为什么？因为他们空军很弱，结果他们今天空军真的载了炸弹了，那是老式的美国炸弹，真的丢到园区，不过人已经都撤光了。那开始逃亡，大家就很惊恐，结果有3个人在河里面溺毙。你现在看到这个东西，观察家直接讲，有30个 KK 园区，要不要通通都消灭？200名菲律宾人，快200名中国人，400多名印度人，这是你看到的账面。你知道总共有多少人？2000人，2000人来自21个国家，这21个国家代表他们要对自己的国家进行诈骗，所以逃命的人有2000人。那你还有更多的人在里面，为什么？因为有一部分是划作安全区了，没有在军政府的剿灭范围之内。这一切都是为了26号到28号的东协高峰会所做的嘛，所做的样板，所做的门面给大家看，我有做了，做给你们看。
在中国的协助之下，还出动了无人机。无人机这一次中国最大的收获是在当地看到自己的无人机怎么样发挥升空攻击以及侦察的能力。这在下一次的战争之中会变成中国非常大的资产跟它的策略运用。我觉得这一部分这一方面，对于这次的突袭的来讲的话，可能中国是最有收获的。可以看到说，我们下次怎么样用无人机来进攻，对于大规模的这个范围的这个扫荡是有意义而有用处的。所以在这个底下，我真的很希望说 ，KK 园区它就算是暂时被消灭，它会不会死灰复燃？会，因为没有改变的是缅甸军政府的态度，以及它危害全世界经济体系的这个原来的那个样态是不会改变的。这就是我的观察。好，所以这一个军政府这一次的大动作，或许是演一场戏。那接下来会不会死灰复燃？因为刚刚讲了嘛，这一些诈骗园区的人逃出来数千人哦，他们可能逃到泰国，那也有可能逃到不管是柬埔寨或者是辽国等等。接下来他们会做什么样的行为？等一下请大使来持续带我们看。另一方面，刚刚讲了，这背后缅甸之所以这次可以这么的成功的重要。工程就是因为北京在后面出手，他们提供了包括了数千架的无人机进行侦查跟做打击。那当然了，中国的目的就是要保护来自于中国大陆的百姓，避免这些跨境犯罪的毒瘤。那刚刚也说了嘛，这个连炸弹都下去了，看得出来这一次大陆是出了一个重手。大使又怎么看？对，事实上，中国大陆是下定决心要把这些境外的诈骗集团把它彻底消灭。因为是境外的，所以就比较困难一点。本来我们前2年都在谈那个果敢地区的4大家族那现在这个4大家族，我看最近不但老早全部绳之以法，而且全部在法院都已经判刑了都是死刑。什么沈家、什么明家、什么刘家这些第2代都判死刑了所以果敢地方就解决了。可是缅甸还有2块地方这 KK 园区只是还剩下2块中间的1块，另外还有就在金三角，听说也是一样。那为什么都在这样？这都是3不管。缅甸政府它的力量也到不了，然后呢，外面又有泰国，又有很多其他的国家在这边那这个妙瓦底，其实我去过，我现在想起来，我年轻的时候去过。他那个时候我们在泰国服务的时候，有时候一想到缅甸去看看他说那你到妹塞。叫妹塞是一个跟这个缅甸边界的，那个时候边界你就随便走过去了，所以我还进过缅甸。后来想起来就是现在妙瓦底，这是 KK 园区。那现在泰国政府事实上也已经跟这个 KK 园区把它划分了就是说划清界限。为什么泰国会有一点点瓜葛我觉得最主要克伦基本上在这边是主要民主，他是一个叛军，所以缅甸军队也进不进来。那他事实上的话，你知道泰国跟缅甸关系也不是那么和睦，传统以来就不和睦，所以就给了这个克伦族一个怎么样，一个生存的空间。那克伦族说实话本来应该是怎么样就是说勉强能够生存，可是这些各地的这种诈骗集团投资把它带来大批的财源，所以克伦族变成他们的怎么讲，变成他们的这个怎么样守护神。可是问题，克伦也没有那个力量对付真正的缅甸的这个政府军，所以呢，克伦可能某种程度也去找缅甸政府军做后台，所以这一个东西能够诈骗集团能够在缅甸这样，你可以说它也是一种某种程度国营企业的一种分支那就变成就跟英国人以前不是也干这种事，英国人以前种鸦片对不对？跟这些国际到全世界贩毒国家干这种坏事的英国人就是所以这个历史上他也洗不清的。那你现在缅甸军方要凑点钱，那这些人日进斗金，大家都有钱。不过我觉得就是在中国大陆强大的压力下，缅甸政府也不得不采取一些行动可是你不要忘记这些都是不断的窜逃的。他今天跑到 KK 园，跑到这个妙瓦底，还有在金三角，还有一个地方也很严重的。叫柬埔寨柬埔寨这个，你看我们很多台湾的年轻人被骗到柬埔寨，弄不好就怎么样，连这个内脏都被人家取了，然后呢，
被打得遍体鳞伤。所以这个国家纵容的或者国家参与的这种国际犯罪哈，事实上话不只是缅甸啊。那不过最近我觉得缅甸为什么压力比较大？因为我发觉美国也开始受害了。美国说他们调查一年有被骗，老百姓被骗了100亿美元。所以前一阵子就有个传言，就是说美国国会开会，然后叫什么？叫这个星链计划，马斯克星链计划切断他在 KK 园区的给予他们的这种星链的这种服务。因为今年年初的时候，因为中国大陆施压泰国已经对 KK 园区断水断电，尤其对于他们的这个网络给它切断了。那网络切断以后，它要靠什么？它要靠星链，就跟那个在乌克兰的那个乌军一样，没错，它没有 Internet，它就靠星链。对。那美国现在也切它的星链。那美国会切星链的话，美国事实上也会发觉他老百姓的受害者，所以呢，美国应该也出手了。那现在这些诈骗的这些中国大陆骗还不够，泰国本身也受害，日本也受害，韩国也受害，所以我觉得这些诈骗集团最后就自取灭亡了，它变成世界的公敌的时候，它就活不下去了。是。以前在这个金三角早年的时候，这个吸鸦片是公开的，可是当各国受到这个海洛因的毒害以后，大家一起说海洛因要把它去掉的时候，海洛因就没有地方生存。那现在这种诈骗集团中国大陆受害，美国也受害，泰国也受害日本也受害，韩国也受害的情况之下，它的生存的空间就会越来越少。那么它从 KK 再窜逃到别的地方困难就越来越多了。是，好，这个跨国的犯罪组织涉及到非常的多的国家，那当然了，背后也会有一些黑帮的势力。现在我们要来看到是这个华人在这背后当作黑帮的主导，他们透过的是虚拟货币的交易、人口贩卖，还有奴役劳工，形成了一个庞大的一个诈骗的犯罪集团。那从太子集团惩治，一直到帕劳诈团，到包括了崩牙驹等等的势力，形成了现在在东南亚各个角落。尚志哥怎么看？我们现在看诈骗集团，传统以来它还是有一个这个土生土长的模式。在这个模式当中，黑帮的可能性最高，我想推论都可以推得到，历史上都是这样子。但它原始的长成是透过官商勾结。那官商勾结从原来小地方的，比如说小的军纪的这个茶器的勾结，到慢慢越扩越大。我想这个部分无论在柬埔寨，包括在缅甸都看得到，因为它最后越勾结到中央。为什么这样讲呢？坦白讲，你说真的。诈骗不好打吗？如同刚刚大所提到的，你如果把电力、水电断了，如果你把网络断了，乃至于你把金融转汇这个途径断了，其实就断了吧。我想以中国大陆在查气也都是顺藤摸瓜，因为过去没有经验，他们也查了这个诈骗集团从打柬埔寨到打缅甸打了10多年，在中国大陆摸索过程里头，其实先前掌握一个曾经在大概第3年掌握的关键什么呢？就是把诈骗集团，因为他们赚了钱要汇回来给自己家乡的父老跟太太嘛，所以当他们把这个汇款的这个地方控制住的时候，就发现能够顺藤摸瓜，可以逮到这些诈骗的人。今天我们要来特别关注，在这个微博，因为讨论度非常的高，已经到第2名了，所以我们今天要带观众朋友来特别看到的是这个缅甸的地下帝国，现在是满血复活。本来是说把它摧毁了，怎么现在又再次的复活呢？而且从废墟半年前的废墟，现在变成一个重要的王国，甚至他们的内部设施还有星链那是有什么样子的黑金在撑腰吗？变成了现在亚洲最大的地下国度再度崛起。怎么回事？等一下一起的来做关心。它这个地点在哪里呢？就是缅甸的 KK 园区。现在整排新的大楼林立，规模更大了，而且设施也变得更先进了。今年2月大家还记得吗？当时不管是中国、泰国、缅甸才出手歼灭了这个园区，短短半年满血复活，这边新增的这个大楼数量达到了数十栋，周边的这个道路交通建设已经变得更为齐全了。重点是它竟然还装上了马斯克的星链在这个里头，大家就在看说，难道马斯克也成为帮凶了吗？赖老师怎么看？这背后是有什么样的势力在帮忙吗？是国际黑金在撑腰来保护这一座地下国度吗？我觉得当然是这样的因为第一个他们的财力十分雄厚，而他们的财力是建筑在一堆人的痛苦、痛不欲生的那种痛苦的基础上。坏透了我们就讲就是坏透了这些人。
因为每一个人被诈骗的人，不管是损失大还是损失小，有些人他是整个退休金全部都泡汤了，一生就没了啊。所以有些人被诈骗以后跳楼自杀，有些人当然我们是反对这样做了哈，但是我们知道这些人是非常坏的哈。那他们本身的财力很雄厚，为什么？你看这一次美国破获的这个太子集团，它的比特币随便一捞出来就是150亿美元，那你可以想想它的财力有多雄厚。所以它专门挑在哪里？挑在边界线上，也就是我们所谓的三不管地带，那也就是泰国跟缅甸、泰国跟柬埔寨、柬埔寨跟泰国，他们专门挑这些边界线上的时候，在这个地方去建立他们的一个园区。可是你想，如果没有地方政府的支持，那请问一下，地方政府难道看不见吗？对，看得见嘛？你随便去问、去看一下，对，然后有没有经过审批啊？然后去看一下它营运什么项目，对，这个一点都不困难的事。但是很明显的就是跟地方政府，还有跟地方的军头，而且一般来讲，这种泰缅边界的地方，尤其是缅甸，他们的地方都是属于，还有泰国，他们都是属于武装人员，政府根本管不到，那武装人员在把持，所以他们跟地方的军阀、跟地方的政府，他们勾连了以后，所以他们的基础设施就能够得到这个政府的供应。然后他们自己本身的财力很够，他们就建立起一套生态系统。这个生态系统建立起来，他们还要建立海外的生态系统。为什么？因为他们要到日本去招工，他们要到韩国、要到台湾、要到很多地方去招工。那招工以后，就是招揽这些人来，还要有一套作业的很绵密的把这些人骗到泰国去。对，他们很大部分都是经过泰国或是柬埔寨的这个管道进去的。是到了泰国了以后，再让他去误谈，以为他到公司去了以后，接着护照就扣住了，人就被用面包车带走了，就直接带到园区里面去。所以有多少的这一些受害者，对，也就是被骗过去的人，然后他们变成一个诈骗犯，然后他们再去诈骗这些人，这个钱的金流要进来。可是不要忘了，在大陆来讲，一破获就是枪毙。美国一破获，刑法就是40年。好，这个黑金产业链现在在全球可以说是逐渐的规模越来越大，而这背后其实呢也有政商之间的一个结合，尤其许多人都是知名鼎鼎的这些，不管是政治人物或者是商业界的人。首先我们要看到的，今天要来看到3位，第一位太子集团控股的创办人陈志，他也是涉嫌这个跟犯罪集团是有关系的，他是在大陆福建出生的，后来被美国跟英国指控他是这个跨国的犯罪集团的首脑，而且呢，他的公司竟然他出入台湾10几次，公司登记在台北知名豪宅和平大院这边呢。那么他曾经被扣押150亿美元的比特币，并且他很会利用他的这个人脉曾经跟柬埔寨前总理洪森来做一个合照，为自己做宣传。另外一位同样也是这个财阀人士他是南韩的南洋乳酪公司的创办人的外孙女同样的，她现在逃到了泰国之后，现居在柬埔寨金边的豪宅，也跟诈骗集团有关系。最后最知名的这位是 BigBang 的前成员胜利。2024年，他曾经在夜店发文大赞柬埔寨是亚洲最棒的国家，但是他在发文的影片当中看到他有在喝的这个太子啤酒的文字被露出来，也质疑是不是跟诈骗集团有所往来是有关系的。其实现在韩国的南韩政府尤其特别的紧张，李在明已经亲自下令要来好好的处理这个诈骗的问题，并且把柬埔寨列为是第4级的旅游警戒区。原因就是因为现在破获南韩在柬埔寨已经有接获550起的绑架跟拘禁案件，到现在80人仍然是下落不明的。南韩国安顾问也说了，现在在柬埔寨从事诈骗的20万人当中，南韩人竟然有1000多名。厉将军怎么看这个跨国的犯罪？我觉得今年2月我们谈论到妙瓦底这个地方打诈的过程之中，感觉上面好像这是打诈不但没有将诈骗，就像癌细胞一样你没有将它割除，反而它扩散出去了
现在扩散到全世界。原来受害的国家大概只有中国，还有东南亚这边，现在连韩国也进来了哈。就像你讲的，陈志这个人几岁了？他才37岁，那他居然有多个国家的国籍。那除了说是这次哈，他反而是被美国这个财政部这个诈骗这个洗钱中心查获到，不然连我们台湾都不知道，连中国大陆都不知道，陈志这个人居然这么这个神通广大有这么高的财富。他除了说是光被查扣的比特币就150亿之外，另外他在英国也有多少豪宅？他英国来讲的话，他豪宅有1亿3000万英镑的房地产呢，然后他自己住的房子是1200万英镑。他怎么讲呢？他说我们那边诈骗集团一天，你知道他一天可以骗多少钱？3000万美金，一天可以骗3000万美金。你想想看，这诈骗集团有多嚣张？那我今天看到就是这几个这个当初缅甸这4大家族被抓了以后，在中国接受审判以后，他们招供出来，那真的是令人发指。你知道他们居然干什么事情吗？他为了说是底下那个小弟，为了表示对这个组织的效忠他居然做了什么杀人祭天，就随便抓一个陌生人来，然后表示他有这个胆识，他就把人直接杀掉，杀掉以后来表示他忠心。像这种事情，在这个 KK 园区诈骗集团里面可以层出不穷。那现在来讲，这个癌细胞已经扩散到韩国，我们看到包括韩国的这种这个南洋乳业公司的外孙女这个也加入其中包括他们的这个。B Bank 的成员胜利也加其中。那韩国自己也讲有1000个南韩人在这个地方从事诈骗，这个受害的已经有20万人，包括到各国全球包括韩国自己本身都受害。那目前来讲的话，在韩国来讲，他在诈骗集团现在还有80个人行踪未明，走失的人是不见的那我们今年2月份来讲的话，我觉得这个东西后面的水真的是很深。对，因为那时候贝东塔到中国他答应说实施扫毒，实施这个打诈，那时候提了很多方法出来嘛。我们回想一下，那时候第一个断网，第二个断电，第三个断金流就我们发现都没有做到。你说断网没有断了，他现在这个用星链系统连接上网络，用网络来诈骗。第二个来讲的话，断电好像也没有断电，是不是用别的方式？他又从别的地方买电进来。第三个断金流，我们看到，如果说不是美国这个他们财政部查到这个金流有问题、洗钱有问题来讲的话，还没有抓到陈志这个人，那是不是泰国跟缅甸这些国家都要负起很大责任？尤其让人家感觉上不可思议的，陈志居然可以跟这个洪马奈跟他们在一起合照，那你不得不联想到，他们整个来讲的话，已经是这个政府跟这些诈骗集团已经整个勾结在一起。那这种盘根错节的关系，我觉得不是短时间可以扫得清的。是好，现在已经扩散到全世界连泰国都被拉进来。李在明现在也祭出各种措施要来打诈。那其实呢，包括中国大陆在内，早就已经看不下去了。中国大陆这次则是出重手，一举呢，在这个缅北的地方呢来做这个扫荡。那现在根据了解，已经逮捕了5.7万名的中国籍嫌犯，连果敢4大家族，他也要一举的大力整肃，不是被提起公诉，就是判死刑。包括了这个名家、魏家，还有刚刚厉将军帮我们提到杀人祭天的，其实就是这个魏家，都一起被大陆列入了整治当中。那接下来确定的事情是，这4大家族也会全部的消失，因为现在相关案件已经进入了审判期当中。大陆为什么能把这个4大家族果敢一举打尽？靠的是什么能力？是情报战、军事压力吗？还是在外交上面的强势？委员怎么看？我们先来说一下中国大陆电信诈骗的损失金额很吓人，然后受害人数也很多，可是它占 GDP 的比重却不大。全世界因为这种电信诈骗在损失在占 GDP 的比重，第一名是巴基斯坦，4.2%，第二名是非洲的肯亚，第3名非洲的南非，第4名就是 United States of America， 所以你看美国财政部这么积极在这弄而且大部分诈骗美国人都讲英语，都是印度人然后再来是巴西，再来是法国，你看那中国刚好排在后面，但因为中国人口多，所以数量会比较大，但比重相对也比较小。
但是中国政府是这么积极在打诈，但是他为什么能够去把这几个名家这已经是很恶劣的黑道集团的头，不是小诈骗集团。第一个，他对缅甸政府、泰国啊，这个柬埔寨政府有比较大的影响力。我们不客气讲就是这3个国家的政府啊，官员贪污，他们就在包庇这一些诈骗集团。那诈骗集团你要防止盖这样子，如果没有警察，还有他们的有权有势的人包庇，他怎么可能生存？不可能生存。所以这是第一个。那因为还好，中国对这3个国家有比较大的影响力，说这一部分把人交出来，他就交出来了可是跟中国无关的，还是在营运或者是中国没有指明，就比如陈志，中国不知道，就没有指明要人还跑到台湾和平大院在做上班。和平大院在哪里？台北市和平东路1段101号，大安区，就在师范大学的斜对面。那这个的嚣张到什么程度？再来就是中国的金融管制比较严格，也比较容易追踪。那有些国家的金融管制没有这么严格所以诈骗集团之所以能够盛行，是因为金流。那现在中国政府有能力叫这3个政府把人交出来，但也还要有实力去把人抓出来所以中国在这个边界培养出了一个叫果敢军。如果当时没有果敢军把这些地方势力给推翻的话，这些国家的政府还不一定压得住地方的势力。